听到你的声音，厨子哥。做个任务。Hello， 做个任务。嗨，丽丽，我是木丽，记住我是好人。你能做任务，我就认你。这木木一站这里，多半不是好人。木木又不说话了，外边站了个坐猫儿酒。我刀了一个，但我刀的是谁呢？我不知道，但是我可以肯定，这不是链子，且有一个好人，好吧？但是我刀对了一个，刺客狼子地米，我好人刀过了。那个就是因为我听到安姐说那个就是谁来着，不是好，然后我就他又在门口，然后我就绕了一圈，我刚走到一半说就我进不去那个娱乐室，然后我就绕了一圈走到一半，然后被拉进来了。过这啥啊？我找好了再去了。过来。我只能说，抢个立项，做一个任务。恩姐守了他一下，猫儿酒是站在外面的，好吧？过了。什么？娃还逗人啦？你铁坏啊！死的是小李哦，那没事了，过。好好好，那个当时我从那个我是和谁在一块儿那个剑桥复活的，因为我动了一下麦，然后我在那里没出来，然后他已经喊了一些火，喊了我之后我就走了，我说嘿谁喊的我，我进了饭堂之后我就听到恩姐在那里说木木站在八角桌那个地方大概率是个坏杯，然后苏苏和厨哥还是何呆呆还是谁忘了，反正然后苏苏在那里说，咦，这个何呆呆怎么还不进饭堂？然后他出去了，刚出去大概一个几秒钟，拍铃进来了啊，然后在拍铃前啊，都谁？好吧，我不知道，行了，你们聊吧，我站在那个八角桌上面沙发位置没动，过了。那不明了吗？小一、小个力、大聪明蛋随便归啊，0.14159269。我做了个任务，但是我那个坏了，我做了个任务，在发动机做了个任务，然后那个任务刚刚拉到满，拉到顶，然后我还都没有看那个任务算我完成还是算我没完成，啪就拉进来了，0.14159926。那听下来，小易、小萝莉、大聪明蛋儿，点豆豆，点豆豆，点到谁就出谁。大聪明蛋过了。啊，这样出吗？是这样的，厨哥就是小李，他把小李刀了，王小哈把他刀了。那厨哥，咱也不知道他是什么刀啊。那王小哈被拆了，我有点脑子转不过来啊。巧，丽丽是做了任务的牌，归大聪明蛋吗？我不知道，我过了。何呆呆脑子呢？我天，我都听给我听迷糊了。何呆，你是好人吗？何呆呆，还3.1450，你可真的是搞玄学的，你盘点逻辑吧。你把王小哈前面第一轮发言的时候说的那么明显，不网红死了吗？猫九第二轮发言一点信心没有，苏苏还咳了，我再还要踩一个人，我一踩二够了吧？猫九跟木木。木木为什么我说他不好？因为恩姐在我跟恩姐守着我做任务的时候，恩姐往娱乐室的右手边走了，然后这个时候网红信息就在报警的前一秒弹了出来，我说了一句我操，然后木木站在那个角落里是一点动静都没有，他连甚至连动都没有动的，好吗？就是网红信息已经报的很明显的，从那个苏苏的后开始，我就后面一概不信。我觉得我这一票我想点的猫二九，他在二号位，我是感觉的，我是一点信息都没感觉到的。这个猫九，好吧，我要点他，我过了。归不了大聪明蛋，大聪明蛋的信息我还没有听到他发言，但是猫九是一点信息都没有了，我要出他过。大聪明蛋发言。我是那个广播，你再给我一秒钟的时间我就做完了。我以为我做完，但我点开我的地图一看，我那个黄点没有消失，那就证明我没有做完，对吧？
其实在我这里的话，我比较我个人啊，我个人是比较想出木木的。我并不是想先点猫酒，因为猫酒它其实在二位嘛，小哈其实也相当于是爆网红的信息了。但是我觉得猫酒在二号位也不一定要很明显的讲出来，反正特别明显的是在吹吹那边，就相当于直接把网红信息直接就明说了，其他人只是相当于给提示嘛，对吧？但是木木那里我是完全没有听到任何信息的，我这边想归木木过。这个壳是不能代表有信的，那猫酒不是也壳了吗？猫也壳了呀，都壳了，还没听到我壳是吗？点那巧克力酒你怎么没有听到吗？点点啊，喂，抓重点啊，各位，壳了吗？红点点，呆呆你能踩我？你说什么好人？丽丽有条啊，嗯，是的，红点点啊。哎，丽丽有条，丽丽，我刚刚在你旁边。何呆呆，你要网红死了，你都不知道。哎，我好像也不知道，是什么时候死的？我是香可收的。这不是少一个条吗？不是应该有三个条吗？别打我，我是哥姐，别打我。东明大师坏呀！你为啥都不去做任务了？做任务去了。耶。这一刀不可能是苏苏，不可能是猫九，不可能是恩姐。聪明蛋没看见。嗯，我抱的是谁的腿？马小艺的腿。还有谁来着？何呆呆在吗？何呆呆也在。那就是聪明蛋跟崔崔里面要出一个痛刀了，没错吧？因为当时苏苏、我、恩姐、何呆呆。还有个猫九，五个人是没有办法去动刀的。这个尸体在这个娱乐室的八角桌的那个下面，那就是聪明蛋跟崔崔里面要出一个了，随便出吧。嗯，但是大聪明蛋上一轮把我，不知道，我听何呆呆归票吧，他不是有任务条吗？过。大聪明蛋发言，我这一轮出生在孵化室，我有听见恩姐的声音，但是我去把我的广播做完了，我不知道恩姐是不是往上走了。这个狼任务你们在开庭前是不是做完了？那是我做的，我记得没错应该是做完了，是我去做的，在发动机，好吧，就那个电源的狼任务是我去做的，过。嗯，我就是当时大聪明蛋儿、猫九、崔崔，他都不是啥好人。大聪明蛋上一轮说，我去做了那个通讯任务了，但是呢，我那个红点点还在。那通讯任务哪来的红点点？那么黄的吗？那哪来的红点点啊？大聪明蛋不就是个狼吗？那猫九上一轮那宝猫九说木木，那猫九不也得是个狼吗？你这样排坑下来，恩姐、何呆呆都在，郭凯丽也在，猫九在饭堂。在我们饭堂一个不动刀的了啊，那崔崔不也还得是个狼吗？没空儿，我绝对没空儿。你上一轮绝对说的红点点，那哪来的？你们这好人哪来的红点点啊？行，反正我这三狼，崔崔、大聪明、袋冒酒，你们住谁都行啊，滚！丹丹，让你平时当黑恩，逮着了吧？哈哈哈哈，处你过。我是当时起了任务之后，我从娱乐室上面往外走去做任务的，我是第一个出来的。然后叔叔当时第一个就喊了，说是大聪明蛋上面都说了有红点点，然后我就说那你们在里面走，你们在里面捞，你们都在那里捞，然后我要起任务了，我就出去了，我一个人在外面，那我死了在外面的不是就你们都在里面不知道是谁到的了吗？然后我刚走到电梯室门口，然后拍进来了，那出大聪明蛋呗，啊，过了。嗯，我觉得大聪明蛋可出。嗯，反正根据上一轮盘下来，我没记错的话，我记得猫就一上来二号位发言就了一下，我不知道是有意的还是无意的。那根据任务条的话，后置位发言我也没听到，那我肯定打后置位，对吧？那如果说
抢盘的话，我上把点对了嘞，那就点他吧，过来。你们这让我怀疑我到底有没有说黄点点还是红点点？我记得我说的是黄点点。你说的是红点点？谁点的票？我点的是谁？我没了。坏了。还没结束吗？坏了。哼，翠翠，我知道你是坏逼，你让我贴一下。我就这么说，盘错了也是叔叔的锅，跟我仙可没有关系，跟我仙可没有什么关系。贴吧贴吧。哎呀，我怎么意思？他俩链子。我到了，我到的，我报的警。我是，芬姐是鸽子，出不去了呀。发，怎么是链子啊？芬姐是鸽子，叔叔还好的情况下，那我还没结束，报警。哎，不知道出不出得去了。我点猫酒了，点猫酒。我说一刻，我上一轮自己点了自己一票，我怕出错了。然后因为你们出肯定是能出得出去的，我点了自己一票，然后我有刀，结果刀了的链子，说是链子吧。但是如果你这样盘下来，我的狼坑位只有猫酒了呀。恩姐是鸽子，猪发言的，我这听下来还可以。且我第一轮是真的没听到猫酒咳嗽，不然你们都听到了。什么？恩姐吃票过。恩姐，你吃票了？我肯定不气啊！他拒我丽丽，他人也不在换，他不让我贴。哎嘿，好哎！哎，所以聪明大到底第一轮我贴到叔叔没有？我要是贴到叔叔，我就能赢。我说的就是黄点点，他说的是黄点点，你听错了。啊，可能听错了。只有我经常就是空耳，他的耳朵不太好使。丽丽，十二个人出链子是吧？怎么被冲出去了？十二个人没有链子，没有链子。他刀了他，他刀了他呀，他是狼。你刀了一刀啊？你看板子没有链子。直接就是两个鸡腿抱在我面前，开个链子，那同时刀的呗，同时刀的呗。第一点事儿没有，他必打动。说客到底是什么？那我 CD 好了，我上轮是有肉那啥，我刀子还出来了呢，我还是我这个手里的，